老太太不小心将戒指掉进了洗衣机里，迫于无奈，她只好钻进滚筒中寻找。没想到下一秒，她的手竟不慎按到了洗衣机的启动开关，很快滚动的洗衣机就连带着老太太的身躯连续翻滚。伴随着这番操作下来，老太太的身躯都快被摇得散架了。最后由于头发卡在了洗衣机里，这才让滚筒勉强停止运转。随后老太太使尽浑身解数，试图摆脱掉洗衣机的束缚，不料她却一个用劲过猛，生生将整块脸皮都拔得脱离出去。老太太也因此命丧黄泉。而老太太的老伴得知后痛不欲生，他将这一切都怪罪在自己身上。如果不是他和小护士乱搞，老伴也就不会惨死。而丽莎作为老太太的护工，自然也是十分愧疚。然而正是因为老太太的惨死，丽莎每晚都能听到老太太在呼叫她。被纠缠的丽莎辗转难眠，迫于无奈，她只好找上一位通灵师，想看看死去的老太太是否还有未了的心愿。很快通灵师便开始做法通灵，伴随着他念完一阵咒语后，老太太很快就附身到他身上。Mandi, Papi, Nani istriku. Oh, aku ingin ketemu kamu sekarang. Aku ingin minta maaf. bahkan kamu mati pun kita tidak akan ketemu. Kecuali kamu bunuh perempuan itu. Kamu bunuh perempuan penggoda kamu itu。听到这个丽莎瞬间就跳了进来，善良的她根本就不相信什么灵魂附体，认为这都是通灵师在胡说八道。为了避免酿成大祸，她赶紧拉开窗帘，打断了这场通灵仪式。然而这依旧没有阻止悲剧的发生。晚上就当她和小护士聊天之际，死去老太太的丈夫却突然发动偷袭，险些就将小护士给捅死。丽莎只好带着同事疯狂逃窜，然而老头已经彻底疯魔了，坚信只要嘎掉小护士，就能获得老伴以及神明的原谅。好在丽莎及时将他给关在了门外。谁知小护士刚一转身，养老院的另一个老头就一刀捅死了小护士。原来老人也是忠实的宗教徒，他无法容忍小护士勾搭有妇之夫，于是便代替神明做出惩罚。更令丽莎目瞪口呆的是，就连同事也认为自己罪恶滔天，拿起小刀就疯狂给自己补刀。此刻的丽莎崩溃无比，她没想到这么多人无可救药。为了证明世上并没有鬼神，丽莎连夜就来到了外面，刨开了死去富豪的墓地。她想着，如果神明真的存在的话，那么富豪的尸体一定是受到了惩罚。可没成想，她将棺材板撬开后，里面的一幕却令她当场傻眼。